主席，我请卓院长。请卓院长备询。黄委员好。卓院长好，辛苦了。不会，这个我们隔了三个多月，我知道这三个多月，你应该也对我们行政院的院务，应该是策立许多后，努力中，努力中。我在开场之前，我一样先送你一项礼物，那么对你做一些期许。我要送你一个我们认识台湾，我们台湾的拼图。我希望你能够以大爱、大公无私的精神，把我们全国、全台湾22县市拼在一起，拼在一起。我们应该团结、和谐、互助、互爱。在古书上面，老子有一句话：“大方无余啊。”真正大的形状是没有角落的。也就是说，我们看待我们自己国家，我们不能让我们国家有任何阴暗的角落。最高的政治道德，就是应该为我们2300万人民，不分蓝绿白，不分他的信仰，那我们要团结在一起。这就是你身为最高行政首长，你最首要的任务。所以，我送这个图案的意义，就是祈勉你要忍辱负重。任重道远，哦。院长，我们这几天呢、看到的，不管是电视、广播、网络，最大的一项我们政府的宣传，现在我们集中在打诈释法通过了，我们要一致的打诈。可是我看到的成绩啊，我实在是很不客气的讲，政府打诈越打越诈。天哪，我们前年111年29000件的诈欺金额，财产损失73亿，到去年啊，院长，去年高达38000件。已经增高到88亿元，嘿，今年更惨。今年，尤其是我们宣告了，好不容易7月份通过了打诈专法，结果呢，打诈专法通过以后，这些啊诈骗集团集体的向我们政府公权力挑衅宣战。今年7月打诈专法通过以后，今年7月光是诈骗金额高达110亿，不打紧，8月更高，又提升27亿，137亿。天哪、光是光是今年7月一个月，就抵去年一整年。当然也赢过前年一整年，8月更是，给我们政府重重一击，不打紧，要更加强火力，
137亿，哎，院长，这个我先说明一下哈，我不敢否认说打诈的事件还是很多，但是数字的差距是我们在计算呈现出来的标准是不一样的。这个部分，刘部长在先前的答询也答询过，我请刘部长再说明一次。是啊，委员跟您报告一下，我们以前在算哦打诈的案呢，把它当成刑案。譬如说现在在打诈呢，可能有一群人十几二十个人的话是算一个案，但是现在呢，我们在院长的指示之下呢，不能够用这样的方式，只要一案一个人就算一个案，一案十个人就算十个案。那金额怎么讲？哎，对，对，对，但是金额的部分案数增加，是，我知道。我认为这就像火灾一样，你们把认定的标准又放更宽。那另外一个、这个、是好。好，这个是对。另外，在165进来报进来的时候，就是报案人他的主观上认定他损失多少金额，我们就把它列进去。这就是为什么每天打诈仪表板都可以定时来公布这个打诈的案数跟打诈的财损数、那个。但是真正的部分要等我们变成全班刑案的时候来计算。真的在做。我讲到打诈仪表板哦，我讲到165，我讲到这个，我就想到速发布。这个速发布，我简单五个字。饭桶速发布，我不晓得他在干什么。哎，打诈的事情完全落到警政署的手上。哎，人家警政署至少有做点事。你刚刚讲的165，那就是只有警政署，就警政署做的。是院长，你知道吗？警政署啊，布置这165 App 防诈专网，人家只花1000万。前几天呐、数位部。搞了半天，千呼万唤使出来，他搞一个 app， 花6000万，不打紧哦。他那个6000万的 app， 大家可以去看。你现在上网马上看，看他上面的评语是怎么样。花6000万，结果下面臭骂连连。满意分数5分来讲，他只有2.8分。然后现在速发部，做不了任何事情，他每年就增加预算。哎，光这一点哦，院长，那个部长，你先等一下，我先问一下院长，对速发部你要怎么处理？你觉得他们这样做对吗？谢谢委员提醒。他本来是要设立一个平台，让所有受到这种错误讯息的人可以在平台上去查询。那么他这个是在国内是创举，我也请他参考国外的案例，国外的机制有没有？他也说国外是没有这样这么完全的一个机制，所以他现在在尝试的作业当中，他现在已经把这个上台这个平台上网的时间延后到年底，希望再做改善。我今天题外话讲他了，为什么？因为他实在太犯懂。他明年的预算87亿，比今年增加21%，啊，这也就算了。他那个 app 你待会去看，他5天前上线。那么这5天来复评如潮，他的复评大概哪一些呢？他说人家说找不到通报功能了，说界面差了，说使用中国的用语，中共那边的用语优化哦，这个他都在用中共那边的用语。再来呢，通知后没有结果，这是最糟糕。你看看人家警政署的165。至少那个165的功能，我那个院长你看一下，我画面上会放165的功能啊，这么多，花1000万，这个饭桶数位部花6倍的钱，下面复评如潮。所以院长，我希望说你今天就下令他吼，干脆撤掉算了，我们全民就当作说这些钱丢到水里面，扑通一声。我抱歉，那个速发部他已经在重新检讨这个平台，会往后延，希望在做里面的改善。往后延哦。我们在出席看的时候也提出相关的。我看他延了就不要出来了啦，那干嘛要闹鬼嘛？一群饭桶啊！我会严格的去检视未来的功能要呈现出来，才让他上架。他还多可恶哪一点呢？负责跟国外这些网络平台。FB、Google、Line， 所有这些的联系是由速发布。嘿，他老兄一点能力都没有，什么都没干。结果，事实上我们很多可以用的，比方说
我们有跟台日交流协会有做一个司法合作备忘录，哎，他可以好好运用啊。他不，我们跟美国也有台美互助，台美司法互助已经20年的历史耶。他不懂，那他可以好好来问警政署啊，好好谈一谈。所以我在想，哦，时间到了，不用给他机会了，直接，要不然就直接由内政部、由警政署，直接借由台美司法互助，借由台日我们之间的交流、司法的合作，那这有签了合作备忘录啊，我们赶紧跟他们来谈，说像这样重大这些诈骗案，如何让 LINE、让 Google、让 Facebook 他们愿意交出，哦，太多，现在还设置的这些平台，什么 Name，这个 GoDaddy 啦、NameZero 啦，或一堆啦，这些啊，他们现在都完全不搭理我们。数位部联络上，不但没有达到任何结果，他也没有跟我们院内其他部位互相来研究，通通没有。那个、欸，院长，因为时间有限哦，那个，欸，主席是不是停一下？我喝个水好吗？喝个水后，鲍委员，这个平台如果它达不到原来规划以及报告的那个功能，让人民能够很便利的而且很安全的使用，绝对不会轻易的上路。对，很好，有这一句答复，我觉得这样就，我觉得很够好。我们的警察，我用三句话形容了：劳苦功高，出生入死，薪水过低了。那个院长、部长，你知道吗？今年呢，光是到八月份的，到前天的统计呀，到前天的统计，我们已经有8位警察自杀身亡。那这5年来，不连这8位之后，我们有51件通报警察自杀，但是有31位警察不幸身亡。那我们查过，这不幸身亡的警察里面，只有6位曾接受过署里面做的这个心理諮商，也就是说，我们那个心理諮商的覆盖率太低了。是，我们在努力改善检讨当中。那我觉得这跟待遇非常有关。哎，现在你知道吗，院长、部长，我们素食店啊，大夜班的员工哦，起薪，新进人员起薪41000，我们做了5年的警察，平均他们的薪水52000。好了，现在广告说有啦，警察我招生广告说，哎，薪水有60000，但是那个是含其他，比方说哦，首都哦，都会加急哦，还有含加班费等等。那所以，我总而言之一句话，这个结果会导致什么？导致我们现在警察的人数严重不足。到去年底，我们全国总共缺了5000位警察。所以院长、部长，这一点我们要积极下去做，好不好？是。那我最后一个问题哦，因为，昨天凌晨啊，在社子岛又发生一个火灾，那个火灾还不算大型的哦，结果，烧死1位民众，有5位呛伤，那个惨况。如果院长、部长你们稍微看了这个报道，就晓得社子岛已经够惨了。在那边容留的租户都还是透过社会局媒介过来，社会最底层的3000-5000块、5000-6000块这样子的租金。所以院长、部长，我要说的就是说，我们要赶快积极开发社子岛。是，社子岛在台北市政府寻求各方专家民众的意见之后，那么这个案子就是低密度的生态社子岛开发。那院长，我也获得部长的首肯，部长也为了这个案子也去主动拜访了这个蒋万安市长。
那我认为这是我们在朝在野合作一个很好的案子，开发的社子岛，还给社子岛民众一个公道，同时也会带动周边社子、葫芦岛、南港地区的发展，所以这个事情是刻迫在眉睫，应该立刻开发，好不好？是。好，谢谢，谢谢王委员。啊，谢谢卓院长。